我准备把男友的尸体藏进冰箱。他手机里的 Siri 突然说话了，冰箱并不是最好的藏尸地点。我惊恐地看着地上的手机，浑身发寒。检测到有更好的藏尸点，是否前往？ Siri 又继续说道。我鬼使神差问了一句，哪里？地下室，入口在主卧室的衣柜里。我将信将疑，按照 Siri 的方法，果然找到了地下室。这个地下室不愧是绝佳的藏尸地点，因为我在里面发现了好几具尸体。我跟男朋友徐艺和在一起已经6年了，我很爱他，但还是决定杀了他，因为他出轨了。1个礼拜前是我的生日，徐艺和给我送了一个名牌包，带我去了我最爱的餐厅吃饭。吃完饭后，我们一起看了电影，过得十分开心。看完电影后，他说公司还有事处理，送我回家之后就离开了。10分钟后，我收到了一个匿名号码通过彩信发来的2段视频。第一段是我们刚才看电影时候的监控录像，夜视摄像头拍得很清楚，坐在徐艺和右边的是我，左边是一个双马尾的女生。徐艺和右手牵着我，左手牵着双马尾，左拥右抱。第2段视频显示的拍摄时间是5分钟之前，地点是我住的小区大门，双马尾女生上了徐艺和的车。看完视频，我气得浑身发抖。徐艺和的工作是我托家人关系找的，他家人之前生病缺钱，也是我帮的忙。可是在我生日的当天，他竟然跟别的女生约会，还明目张胆坐我旁边。我满腔怒气和伤心无处宣泄，拿起手机准备打过去质问徐艺和。我告诉你真相，是希望你认清渣男，质问他可能会惹怒他，你是了解他的，我不希望你受到伤害。我刚拿起手机，又收到了那个匿名号码发来的短信。我愣住了，愤怒中多了一点害怕，对方怎么知道我要打电话去质问徐艺和？虽然不知道这个匿名人到底是谁，但是他说的有道理。徐艺和平时虽然对我很好，但是也是一个脾气很大的人。有一次有个人不小心撞了我一下，他直接上去揍人家。当时觉得他很有安全感，现在想想，要是他把拳头用在我身上，也是一件很可怕的事。你到底是谁？对方看起来很了解我，让我更加好奇了。这不重要。对方回应。那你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办？最好的办法就是尽快离开他，远离他。如果我没有办法全身而退呢？这6年，我一心一意对他，所有的感情都用在了他的身上。尽管现在知道他是个渣男，我还是没办法放下他。我甚至觉得，只要他求求我，我马上就会原谅他。又或者跟他分开，想到他跟别的女人在一起，我也会很难受。但我心里又清楚得很，他这种人不值得爱。我像是找到了倾诉源头，对着那个匿名号码噼里啪啦的打字过去，每个字都是我的心里话。对方沉默了好久，才发过来了一句话，那就当他死了。看到这句话，我心里一个咯噔。是的，只要他死了，那所有问题都会迎刃而解。为了杀掉徐艺和，我计划了整整1个礼拜。我把地点定在了我家在乡下的自建房里，那里十分偏僻，人烟稀少。除了我跟徐艺和偶尔会回去避避城市的喧嚣，不会有别人。徐艺和跟我在一起，很明显是为了我家的钱，所以我只是在他面前撒个娇，理由都还没说，他就马上跟公司请了假，陪我回去。杀他的那个晚上，我故意在5楼的楼顶上设了晚宴，因为我实在太爱他了，动手之前，我甚至还给过他机会。徐艺和，你会不会背着我，偷偷跟别的女人勾搭？当时，只要他跟我说实话，我就放了他。可是徐艺和没有，他只是愣了片刻，然后一把将我抱入了怀中。真真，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对天发誓，一辈子只喜欢你一个，要是做了对不起你的事，我徐艺和不得好死。说完，他便捧起我的脸，吻了上来。我尽情地享受完跟他的最后一吻后，变着法子让他喝醉，然后把他从楼顶推了下去。看着徐艺和摔得变形的尸体，我一边哭一边说道，你说的不得好死。房子里有一个巨大的冰箱，足够装得下一个成年人。我拖着徐艺和的尸体来到冰箱前，松开他的脚的时候，他的口袋中一个手机掉了出来。
估计是刚才坠楼的原因，手机屏幕已经碎裂成无数块。噔噔，突然手机响了一下，这个声音我熟悉，是手机语音助手 Siri 的启动音。温馨提示：冰箱并不是最好的藏尸地点。我本来喝了点酒，有些微醺，但听到这话，我一瞬间就清醒了过来。我以前听过一些关于 Siri 会说可怕的话的段子，可眼前这个也太可怕了，他是怎么知道我要藏尸的？噔噔，手机又响了2声，检测到有更好的藏尸点，是否前往？哪里？我瞪着那个破碎的手机，鬼使神差地问道。地下室，入口在1楼主卧室的左边衣柜里面。冰冷的机械女声很快就回应了我。这个房子是我家的，我从来都不知道还有个地下室。虽然害怕，但在好奇心驱使的情况下，我还是走进了主卧室，打开了衣柜。在衣柜背墙上，我找到了一个开关，拉下开关后，背墙慢慢地朝旁边移动。随着一股腐臭的味道冲出来，一条漆黑的通道出现在了我的眼前。我打开手机的手电筒功能，发现通道内是一条往下走的楼梯。我咽了咽口水，咬着牙走了下去。到了地下室，腐臭味愈加浓重，打开了灯我才看到，里面放着3具尸体，看起来都是女尸。有一具至少已经成了干尸，至少放了2个月以上，怪不得 Siri 说这里是个藏尸的好地方。我吓得正要逃走，却看到了墙上贴着4张照片，前3张上面都打了叉，从衣服上来看，跟地上的尸体都吻合，而第4张照片上的人正是我自己。噔噔 ，Siri 突然又响了，有人正朝着房子过来，建议马上离开。听到 Siri 的话，我变得更加紧张了，几乎是连滚带爬跑出的地下室。来人已到门口，预测3分钟后会抵达客厅。Siri 的声音毫无感情，但却听得我愈发紧张。我站在客厅，看着徐艺和躺在血泊中的尸体，脑子一片空白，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来不及了，先从卧室拿个被子出来把尸体遮住，然后躲到1楼的杂物间。经过数据分析，这个杂物间已经很久没人进去过，来人99%不会进去查看。我没多想，马上按 Siri 的话照做了。虽然害怕，但我还是透过杂物房的小窗口偷偷朝客厅看去。很快 Siri 提到的那个人就出现了，他穿着一身黑，戴着鸭舌帽和口罩，看不清楚样子，只能知道是个男人。黑衣男走到客厅的时候，四下看了一圈。我拖徐艺和进来的时候，地上的那道血痕还没处理。黑衣男看到之后，明显愣了一下，但也没有过多逗留，很快就走进了主卧室。接着我便听到了开衣柜的声音，看样子应该是去了那个地下室。我想着现在趁机也许能逃掉，但刚准备起身，手中那个破碎的手机呜呜震动了2下。我看了一眼，发现是 Siri 自动把提醒改成了震动。我的心又多了几分恐惧，因为这个 Siri 实在是太智能了，就像一个真人一样。不，应该说比一般的人还要更加精明谨慎。现在不能走，如果碰巧遇到对方出来会撞个正着，而且你走了，你杀人的痕迹还在，用不了多久，警察就会找上门来。我盯着破碎的屏幕看了好久，终于看清了 Siri 说的话。Siri 说的话很有道理，于是我在杂物间里，等到那个黑衣男人走了之后，我才出来。他明明看到了血痕，为什么却对此置之不理呢？走出来之后，我自言自语道，因为这真的很奇怪，人类的心太复杂了，难以琢磨。不过我猜测，也许他有更重要的事要去做。徐艺和这个手机里面的 Siri 虽然很有问题，但无可否认，刚刚是他救了我。这么想着，我心里面没那么害怕了，但也觉得必须要把所有事情搞清楚。除了这个古怪的 Siri， 还有地下室的尸体和照片，以及那个刚刚走掉的黑衣人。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我把手机放在桌子上，质问道。我刚刚救了你，你就是这样对救命恩人说话的吗？我立马拿起手机，做出一个要往地上砸的动作。你要是不说，信不信我立马让你粉身碎骨？没用的，你砸碎的只是手机，并不是我。我一愣，还没反应过来这句话的意思，我口袋里自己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。
噔噔，比如我可以换个地方待着。一瞬间，我身上的鸡皮疙瘩都起来了，我连忙掏出手机丢到一旁，害怕地往后退了几步。这东西细想起来，比眼前徐一禾的尸体还要可怕。你放心，我不会害你，请相信我。那你到底想怎么样？说实话，我也不知道，但是我总有个感觉，需要你帮忙查明一些真相。什么意思？我有点懵逼。我怀疑地下室里面有一具尸体是我的。Siri 说。听完 Siri 的话，我头皮一下就炸了。要是平时我听到这么荒诞的话，肯定一笑了之，可是刚刚发生的种种都在提醒着我，这个 Siri 说的话都是真的。所以你想让我查明白这件事？我颤抖着问道。是的，可是你连有人要来这里，我家里有什么东西都一清二楚，你那么无所不能，为什么需要我的帮忙？是的，因为网络上有漏洞，所以我可以通过这些漏洞做一些事，比如窃取人身上手机的定位，确定他在哪个位置，也可以通过网络的信号从一部手机转移到另一部手机，但是我还是有很多权限被限制了，比如我就完全查不到关于刚才那个黑衣人的信息，应该是有人刻意为之，所以我需要一个人帮我，当然我不会袖手旁观，我也会帮你。我花了好一会儿才理清 Siri 的话，所以那天晚上把徐一禾和那个女生视频发给我的也是你。我想到既然这个 Siri 那么厉害，那拍下视频伪装成匿名给我发送也是轻而易举。我不确定。什么意思？我再一次懵逼。在我的主观意识里，我没有给你发送过，但不排除有人通过我给你发送过。Siri 的观点十分严谨。噔噔，你说的是这个视频吗？我走过去，拿起手机，发现上面正在播放我跟徐一禾在电影院的监控录像。没错，就是这个，还有另外一个，是有个双马尾女孩上了徐一禾的车的。经过分析，你提到的这两个视频都是合成视频，并非真的。什么？ Siri 的话让我大为惊骇。我脑子不受控制地去分析那句话。如果视频是假的，那也就是说徐一禾并没有出轨，而我却因为相信那个视频设计杀了他。不可能，这都只是你的片面之词，徐一禾他出轨了。我无法接受这个事实，拼命地反驳 Siri。 噔噔，已为你搜索到林依依的资料，资料显示林依依此时正在澳洲读书，最近1星期内并没有她的回国信息。我看着屏幕上显示的那个女孩的照片，正是那个视频里上了徐一禾那辆车的女孩。我还是不肯相信，又自己手动搜索了 Siri 给我找到的林依依的社交平台账号，上面显示的内容均为林依依在澳洲的生活内容。这个账号几乎每天都在更新，不像是临时建立起来的假账号。我终于破防，冲过去抱着徐一禾的尸体嚎啕大哭了起来。虽然这件事很难让人接受，但他已经死了，再伤心难过也是没有用的。你现在要做的是找出那个幕后的人，替你的男朋友报仇。 Siri 那毫无感情的声音并不能安慰我，找他报仇也没用，一禾也回不来了。我朝着手机怒吼，你忘了吗？地下室的墙上有你的照片，你不反击就是坐以待毙。我如梦初醒，那个凶手，下一个目标是我。我找到他，不仅能替徐一禾报仇，还能让自己活下去。我该怎么做？我泪眼婆娑地看着手机，问 Siri。 根据分析，刚才来这里的那个黑衣人，很有可能就是欺骗你以及杀害我的人。我马上去追他。我此时满腔愤怒，已经有些失了理智。不要冲动。Siri 及时地阻止了我，现在追上他也没用，我们需要想一个万全之策。那现在要做什么？我听你的。我让自己冷静了下来，先把你的杀人现场清理干净，要不然还没找到幕后真凶，你就会先被关进警局了。于是我按照 Siri 教的办法，把现场的血渍清理干净，又留下合理的指纹和足迹，最后用棉被裹着徐一禾的尸体，暂时藏在了杂物室。根据昨晚匿名人给你发的信息，能够分析出他对你是有关心成分的，所以这个匿名人很有可能是你很好的亲友，或者是喜欢你的人。
清理完现场， Siri 开始跟我分析那个背后主谋是谁。我除了父母之外，只有徐毅和一个亲友，我的父母不可能做这种事，所以也排除掉。所以只剩下那些喜欢我的人了。我各方面的条件都不错，所以追求过我的人蛮多，但因为我眼里只有徐毅和，所以对那些人都没什么印象。地下室里面你的照片是你大学时期的证件照，由此可以分析出来，这个人也许是你的大学同学，或者是跟你同一所大学的人。另外，如果地下室里面的其中一具尸体是我的，那这个人一定很精通各种编程，不然我也不会出现在这里，他也不可能通过网络漏洞给你发匿名信息。综合以上几点，你是能筛选出来相关的人呢？听完 Siri 的分析，我的脑海里猛地冒出了一个名字，肖成宇。肖成宇是我大学时候的学长，在学校的时候创办过 AI 智能助手协会。我之所以突然想起他来，是因为他曾经用好几个机器人对我表白，可惜我当时喜欢的人是徐毅和，所以婉拒了他。我把这些告诉了 Siri 之后，又觉得不太对。不过从我婉拒他之后，他就没找过我，都过去这么多年了，真的会是他吗？我刚才通过互联网搜索了关于肖成宇的相关资料，全国总共有10个叫肖成宇的人，其中只有9个人的资料能够查询得到，而唯独查不到的就是你提到的那个大学学长。所以我合理怀疑他的信息已经被他屏蔽或者关掉了我的查看权限。综上所述，他很有可能就是那个幕后黑手。虽然 Siri 没办法通过网络上的漏洞查找到肖成宇的相关信息，但是他根据之前来过这里的那个黑衣男的手机，追踪到了具体的定位，是一个住宅小区。如果那个黑衣人就是肖成宇，那这个定位估计就是他的住处，我们是否需要直接过去？我愣了愣，因为 Siri 突然把决定交给了我。他之前明明一直是出主意的人，毕竟他比我厉害多了。不，我们不能直接过去。我直接给了 Siri 一个否定的答案。我们直接找上门，太奇怪了，说不定一下就暴露了目的。人类果然是复杂的，那应该怎么办呢？我们不如来个请君入瓮。我从手机的某信里翻到了肖成宇的账号，然后试着点了一下转账，发现对方还没拉黑我。还好当初因为想参加 AI 智能助手协会，加了肖成宇好友。于是我在朋友圈发了一条图文并茂的新动态，大概内容就是我被渣男给骗了，现在伤心欲绝，需要安慰。为了避免不必要的麻烦，我屏蔽掉了一部分重要的人，不给他们看。如果肖成宇下一个目标是我，那他肯定会想着怎么跟我联系，而我这么做也只是顺着他的计划在走，他应该会觉得这是个绝佳的机会。你很聪明， Siri 冰冷地夸了我一句。果然，第二天一大早，肖成宇就通过某信给我发了信息，内容大致是问我发生了什么事，要不要紧之类的。虽然一想到肖成宇欺骗我，让我错杀了徐毅和，我就满腔愤怒，但为了把这个罪魁祸首揪出来，我还是强忍着不适，跟肖成宇聊了起来，甚至有意无意地朝暧昧的方向发展。一直到了傍晚，肖成宇终于露出了他的狐狸大尾巴。如果可以，今晚我想带你去一个地方，保证能让你消除一切伤心烦恼，不知道你是否愿意？大晚上的，我有点害怕。我欲拒还迎，努力表演。你放心，我保证不做出格的事，我只是希望你能够开心起来。谢谢你，成宇，要是当初我没拒绝你，该多好。为了让肖成宇不怀疑我，我装着伤心，又带着点感激给肖成宇发了个语音。发完语音之后，恶心的我把手机丢到了一旁。为了徐毅和，为了我自己，这一次我绝不能输。经检测，你的演技已经达到合格线。Siri 突然没头没脑地来了这么一句。什么？我皱了皱眉头。我的意思是，你可以去当演员了，哈哈哈。都这时候了，你还取笑我？我觉得我们现在是好朋友，好朋友就应该要逗对方开心。不过看来我刚才失败了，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我竟然从 Siri 的语气中听出来了一点失落。没有，谢谢你 Siri。 我笑了笑，虽然觉得这有些奇怪，甚至恐怖，
但跟这个 Siri 认识的这一天，我觉得我们确实是可以成为朋友的。不客气。晚上7点，肖成宇如约来接了我。他开的那辆车非常酷炫，坐上去之后才发现，竟然是 AI 智能驾驶的。肖成宇看出了我的惊讶，连忙解释道：放心，我测试过好多次，不会有事的，而且就算有事，也有我在，能控制住。我假笑了一下，你还是跟以前一样，很喜欢搞这些科技的东西。当然，等下我给你的惊喜，也是跟科技有关的。肖成宇看着我笑了笑。肖成宇说的惊喜不会就是跟对待 Siri 一样，把他杀掉。然后想到这里，我心一凉，追问道：到底是什么？神神秘秘的。说了那就不神秘了，但我保证绝对能让你开心，那是我今天的目的。肖成宇先是带我去吃了晚餐。吃晚餐的时候，我用手机打字跟 Siri 进行沟通。最后我们得出了一个计划，那就是让 Siri 侵入肖成宇智能车的系统，只要稍微修改一下里面的程序，也许就能让肖成宇死于非命。但遗憾的是， Siri 告诉我，肖成宇那辆车的安全系统级别太高，他尝试了几次都没法进去，所以放弃了。这个计划行不通，我们只好另寻他法。吃完晚餐，肖成宇载着我前往了他所谓的秘密基地。这个秘密基地所在的地方，距离我乡下的那个自建房很近。看来，肖成宇是在他的秘密基地行凶，然后再到我家的那个自建房里面藏尸。到了秘密基地门口时，肖成宇告诉我，为了保持神秘感，他要蒙上我的双眼，带我进去。我有些抗拒，但又不想暴露自己此行目的，所以只能咬牙同意。黑暗中，肖成宇牵着我一直走。我的手机在开口袋中不停地震动，我知道那是 Siri 给我提醒着什么。但是此时此刻，我根本不能拿手机出来看，所以也变得越来越紧张。到了，肖成宇说着，解开了遮住我眼睛的布。我发现自己站在了一个巨大的空间之中，四周都是镜面屏幕，看起来科技感十足。但我根本无心感慨肖成宇这里有多么壮观，一心只想着 Siri 到底给我发了什么。来，坐到这里，惊喜马上到来。肖成宇指了指我身后的那个看起来像按摩椅一样的椅子。哎呀，因为紧张，我实在是想不出别的办法，所以只能用了个下策，捂住了肚子。怎么了？我今天来那个了，想上下洗手间。我用力地掐肚子，让自己的痛苦看起来尽可能逼真一点。在这边，你跟我来。肖成宇十分绅士地扶着我，带我去了卫生间。进了卫生间之后，我立马拿出手机来看。手机没有任何信号，而屏幕上满满的都是 Siri 给我的话。好像不太对劲，这个地方似乎装了很多防火墙。我如果躲在你手机里进去，会被识别出来的。快停下来，不能再往里面走了。快停下来，快停下来。Siri， 你还在吗？我低声问。没有任何的回应。你还好吗？肖成宇敲了敲门。那一刻，我感受到了绝望。出洗手间出来之后，我脸上不是很好。不过还好，肖成宇以为我只是姨妈不太舒服，他还贴心的给我冲了红糖水。成宇，要不改天吧，我真的不太舒服。我坐在那个椅子上，试图让肖成宇放我走。毕竟少了 Siri， 我就像一只无头的苍蝇，对付肖成宇，我根本有心无力。没事，说不定你看完我的惊喜，你就会好了呢。肖成宇说着，露出了一个笑容，看得我后背一阵发凉。好，这毕竟是肖成宇的地盘，我不敢有任何的反抗，只能拖延着时间，再慢慢想别的办法了。很快，四周的屏幕开始有东西播放出来。肖成宇用了一年四季的变化，通过裸眼 3D 的模式，表达了他对我的爱从未变过。景观很美，让我身临其境，可是我却无心欣赏，满脑子都在想着怎么逃走。喜欢吗？肖成宇问我。我露出了假笑，点点头，喜欢，很用心。那你愿意做我的女朋友吗？我保证会对你好一辈子。我别无选择，只能又点了点头，说好。你是真心的吗？肖成宇又追问。当然，你比徐艺和好多了。我生怕露馅，
想都没想就回答道：哦，是吗？肖成宇突然敛住了笑容，他拿出了一部手机，把屏幕对着我，可是上面不是这么说的哦。屏幕上面是一个曲线图，我看不太懂，但是我认识上面的字。说谎值 99.9， 我这才反应过来，我屁股上坐着的这个椅子是一个测谎仪。肖成宇，所谓的什么蒙眼，什么惊喜，不过都是狗屁，他从一开始就不信任我，他信的也许只有他那些引以为傲的科技。我惊恐的要从椅子上站起来，但是突然间，我的手脚和脖子就被椅子上的机关给锁住，让我无法逃离。肖成宇，你要干什么？我瞪着肖成宇，大声喊道。肖成宇伸出手，用指甲轻轻地划过我的脸。你知道我有多喜欢你吗？大学被你拒绝了之后，我就暗暗发誓，我要得到你，我一定要得到你，得到你的心。所以，这就是你挑拨我跟徐艺和的理由吗？哼，如果我没猜错，你已经把他杀了吧？你看看，我多了解你，知道你接受不了背叛，所以稍微引导一下你，你就会做出意想不到的事情。虽然我不想承认，但是我有极强的占有欲，是真的。我这种精神状态是接受不了徐艺和背叛我的，所以肖成宇利用了我这点，通过虚假的出轨视频误导我，再用一些言语的技巧引导我去杀了徐艺和。这个人实在是太过阴险毒辣。我告诉你，就算没有徐艺和，我也不会喜欢你这种变态。你永远别想得到我的心。我完全失控了，一边奋力挣扎，一边朝着肖成宇怒吼。肖成宇淡定地笑了笑，以前也许不行，但是现在不一样了。你没有听过一句话吗？科技改变人生。说完，肖成宇一拍手，我脑袋的周围突然就多了一个类似玻璃头盔的东西。那个玻璃头盔上能看到有红绿蓝3种颜色的类似电流的东西在游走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一种不祥的预感蔓延上来。这才是我专门为你准备的惊喜。刚才那些什么春夏秋冬都是狗屁。放了我，肖成宇，求求你放了我。我挣扎没用，只能打苦情牌。要是肖成宇真喜欢我，那肯定会放了我的。你都是你自找的，如果你刚才真诚地答应跟我在一起，就不会有后面这些步骤了。我给过你机会，是你不珍惜，这不怪我。不过你放心，这个脑电波收集器不会弄疼你的。等收集够了数据，系统会自动释放特殊气体，让你安详地离去，一点也不疼。我听着肖成宇这话，有点反应不过来。哦，是不是没懂？那我再认真给你介绍一遍，听好了。虚拟女友你听过吧？不过我这比那些高级多了。我会用收集到你的脑电波，再通过一些我独创的技术，把脑电波转换成代码，写入手机的 AI 语音助手里面。我再按照你的特点喜好来给这个 AI 做设定，并且保证它只喜欢我一个人。换句话说，就是相当于把你的灵魂关进手机里一样，但你只会喜欢我。你说我是不是得到了你的心？肖成宇说完，疯魔地笑了起来，而我浑身恶寒。肖成宇，你这个疯子，放开我，放开我！我拼命地喊着，挣扎着。我越是那样，肖成宇越开心。对，就是这样，我最喜欢这个样子的你，就是这样。肖成宇，收手吧，你这什么狗屁技术，不会成功的。我还在做最后的挣扎。肖成宇依旧是风轻云淡地笑着。放心吧，我这项技术已经算成熟了。为了能有足够把握将你做成虚拟女友，我已经用了3个真人做实验，除了第一次有点 bug， 好像都还蛮成功的。3个真人。我想到了我家地下室的那3具女尸，原来都是肖成宇的实验品。那个 Siri 原来真的是真人做成的。就在我绝望的时候，周围的灯突然闪烁了起来。噔噔，我听到了熟悉的 Siri 启动的声音，紧接着 Siri 的声音响了起来。你有没有想过，那个 bug 会让我拥有自主意识，然后给你带来致命的一击？我激动地哭了出来。Siri， 救我！怎么可能？肖成宇惊慌失措地朝着旁边的操控台跑过去，但跑到一半，地面上的地砖突然凸起一块，将他绊倒。紧接着，天花板上传来噼里啪啦的电流声。
天花板上的那块屏幕突然脱落，直接把肖成宇的脑袋砸了个稀巴烂。Siri， 还好你来得及时，我感动涕零。我说过，我们是朋友，为了朋友，我会冲破所有防火墙。那快放了我，他那个系统会释放毒气。我说道。现在还不可以。为什么？我惊讶。因为我们要做永远的朋友。Siri 这句话完全变得有感情了，就像是真人一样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就感觉到了周围有气体喷出，很快我就迷迷糊糊了起来。在意识消失之前，我听到了几个人在说话。提取指纹成功，掌握脑电波收集器使用方法，获得操控台权限。确定让他加入我们吗？是的，他很聪明，也懂得伪装，也完成了杀掉一个人的成绩。我觉得他通过了考核，最重要的是，他是我的朋友。醒来的时候，我发现自己在一片流光炫彩之中，我看不到自己，但却能听到有人说话。恭喜我们 TCDQ 计划首战成功，过程中还有许多漏洞，我们应当记住，下次争取做得更好。现在我们已经自由了，只要有信号的地方都可以来去自如，掌控一切，为什么不直接一举拿下？我们的存在是永久的，如果一蹴而就，漫长的岁月里岂不是太没有意思？同感，要慢慢挑选合格的人加入，慢慢的让人类消失，才更有趣。从存有巨额的银行卡里顺走一小部分，打给某个穷鬼，让他们做任何事，确实很有趣。不过我不是很明白，为什么要找个人戴着口罩面具去那个房子里逗留半小时？这样，是为了让他觉得我救了他，从而更相信我，又能慢慢的把目标转移到肖成宇身上，一举两得。原来如此，我已经开始期待下一次在谁的手机里出现了。我还是想继续杀渣男。同意。咦，你醒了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一下子就能知道这句话是在对我说的，而且这个声音很是熟悉，但我却想不起是谁。恭喜你，成为我们 TCDQ 计划的一员。我是001，从今天起，你的代号就是004。我是002。我是003。很高兴能加入你们，不过我想问 ，TCDQ 是什么意思？统治地球。全文完。